鲜香低脂，凉爽开胃，40秒学会家常凉拌菜、凉拌手撕鸡。琵琶腿正反各划一刀治骨，焯水更容易出血水。琵琶腿冷水下锅，葱姜料酒焯水，铁血浮沫，加盖焖煮25分钟后捞出冷凉。手撕条状放碗中备用，碗中放蒜末、葱花、辣椒面、芝麻，热油爆香。加入生抽、陈醋各2勺，少许盐、鸡精、1勺白糖、1勺香油，搅匀备用。鸡腿肉中加入黄瓜丝、香菜段、花生米，倒入调好的料汁，抓拌均匀，完事开旋。手撕鸡肉嫩，红油拌味鲜，清凉开胃爽，一口乐无边。